欧盟一些国家自身的人权状况，可谓劣迹斑斑，触目惊心。众所周知，早在大航海时代，欧洲殖民者在世界上许多国家掠夺财富、资源和劳动力，倾销了本国的产品。伴随这一过程的是疯狂的杀戮，以及强迫当地人改变宗教信仰、生活习俗，企图从肉体和精神上进行消灭。欧洲殖民者在入侵美洲大陆时，大肆驱赶、屠杀当地的印第安人，而黑奴贸易又导致大量的非洲人死于其手。1904年，在镇压纳米比亚人民反抗，德国殖民者大开杀戒。到1908年，殖民军杀害10万以上的土著居民。河雷罗族的三分之三的人口和拉玛族一半以上的人口呢，都倒在了这个德军的屠刀之下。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，德国纳粹对犹太人进行了大规模、有计划的大屠杀，近600万的犹太人被杀害。欧盟一些国家在世界上遭受了多少战乱动荡，酿成了多少人间悲剧，留下了多少历史污点，今天竟然以所谓人权问题污蔑新疆，简直厚颜无耻。